金门水域上演3对7，大陆海警登船临检后，直接带走一艘澎湖渔船，台海巡艇只能干瞪眼，还有20艘台渔船掉头就跑。在本月2日晚间，金门水域又上演了紧张的一幕。澎湖渔船大满进88号在金门外海捕鱼作业时，有7艘大陆的海警船突然出现在周边，其中有2艘海警船直接拦住了该渔船，并对其采取了强行登检。紧接着，大陆海警就要将该渔船带走。在大满进88号渔船上，有1名船长和几名渔工。船长见状，也立即给台海巡署打去电话求助。随后，台海巡署就出动了3艘舰艇前往现场。不过，从数量上来看，台海巡艇只有3艘，大陆海警船却有7艘，并且从吨位上来看，台海巡艇是100吨和35吨，而大陆海警船的排水量则是在600吨至1000吨。所以，不管是从数量还是吨位来看，双方的实力差距都相当悬殊。其中有2艘台海巡艇拦在了大陆海警船的前方，企图阻挡他们的去路，但大陆海警出动了4艘海警船与其周旋，另外3艘则是直接将大满进88号渔船带走，而台海巡艇只能干瞪眼。而且周边还有近20艘台湾渔船也目睹了大陆海警执法的整个过程。于是，在大满进88号被大陆海警带走之后，这些渔船也立即掉头就跑，生怕自己也成为下一个大满进88号。据最新的消息称，大陆海警已经将大满进88号带到了福建泉州市晋江围头港。事发之后，不只是周边的渔民，岛内的反应也相当激烈。台渔业署署长张志胜在采访中表示，台方已经通过陆委会和大陆就此事展开了交涉，并且张志胜强调，事发地点是两岸渔民共同作业的地方，渔民作业也是非常辛苦的，他们在该处作业也是为了多增加一点收入。同时，他还呼吁大陆以务实的态度处理此事。显然，张志胜的这番发言看似是在为渔民发声，但却是将责任都推卸到大陆的头上。其实，大陆这次之所以带走大满进88号，是因为当前已经进入了休渔期，在每年的5到8月都是大陆设定的休渔期，这样也是为了保护渔业生态。所以近几天大陆海警也加强了在金门一带的执法力度，并且岛内的渔民时常会在休渔期违规捕鱼作业，所以这次也被大陆海警逮了个正着。不过也有澎湖渔民认为，这是近期两岸关系持续紧张，大陆海警带走澎湖渔船就是对赖清德的一种报复，甚至还有台媒认为此事仅只是个开始，后续大陆还会有大动作。虽然两岸近期在金门水域时常发生对峙，但这却是大陆海警首次直接扣押台湾的渔船。在今年2月，台海巡署也在下金水域对大陆渔船采取野蛮执法，还导致渔船上的2人遇难。时至今日，台当局也没有就此事给出一个合理的解决方案。在此事发生之后，大陆海警就加强了对下金水域的管控力度，这样一来也有利于保证两岸渔民的利益和安全。所以这次事发之后，不少岛内网友也发声称，台海巡署扣留大陆渔民也很久了，迟还没给出一个交代，民进党也是够野蛮的。所以他们认为大陆海警这次出头是应该的。当然，这些也只是岛内民众的想法，这也说明台海巡署的粗暴执法和台当局推诿责任的做法也引起了不少民众的不满。而大陆这次下重手，一方面是为了杀鸡儆猴，让其他的渔民遵守休渔期的规则，另一方面则是大陆在进一步宣示主权，让台当局知道台海到底是谁说了算。对于台当局多年来欺压大陆渔民的做法，大陆方面并非视而不见，并且台当局企图通过这种方式挑起两岸对立，破坏两岸渔民和平相处，大陆是不可能给其留下任何机会的。从这里足以看出，台当局的挑衅越甚，大陆的回击也会更加强硬。